来第二个问题。我不希望我跟我的另一半爱情长跑。您认为多久算长跑？可能5年以上的话，我会觉得是一个长跑。你最长的多长？我目前只有一段恋爱，然后是大半年那个时间。就是我希望我的另一半就2到3年是我能够接受的一个时间，因为我身边有很多同学朋友，然后有8年的、10年的都有，然后到最后他们都没有走到最后一步，就我会觉得是挺遗憾的。因为我觉得我现在这个年龄跑个几年，如果再跑多太长的话，体力也不好，然后到时候跑丢了我也追不上你，找不回你就不好了。哦，他主要是看他身边的人长跑跑得多啊，你还好，你又跑个半年就跑不动了。你们觉得谈恋爱多长时间你们觉得是比较合适的？12号。我现在谈恋爱的话，我希望是1.5到2年之内结婚。18号。男嘉宾你好，其实我觉得你刚才说的2到3年，其实对于我来说，我觉得已经算是爱情长跑了。因为我今年已经27岁了，在我看来，就是能够1年之内进行谈婚论嫁是最好的。